擦完了还不够，你要擦到我满意为止。 桌球，没错。你的任务呢，就是把他们都擦干净。我好歹也是酒店老板，豪门千金，你让我当文员当司机就算了，你现在还要我当保洁，我不干。合同第12条，乙方需要无条件付钱。这算哪门子合同啊？分明就是卖身契。大不了你告我索赔，我不差钱。我知道你不差钱。 但是到时候上了法庭之后，爱食酒店以假冒家具欺骗消费者的事情，那就藏不住。你有你这么欺负人的吗？讲点道德好不好？道德，道德只是弱者用来束缚强者的工具。你擦不擦？是不是我擦完就可以走？你的还没擦呢。 擦完再说。我擦就是了。副总，会议时间到了，慢慢擦，加油。一看就是单纯想欺负。 欺负我是吧？你开完会了，那我们可以走了吧？你的工作都完成了吗？ 就想下班，我擦完了呀。擦完了还不够，你要擦到我满意为止。罗伊啊，我以为你走了呢，没走就好。你有什么事吗？哎，年轻人呐，有开拓事业的想法呢是好事。 但是现在呢，你毕竟是经验尚浅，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尽管跟我说，我能做的一定做。不过你都拿下那块地了，怎么还不行动啊？我自有分寸，您不必担心。行，<咳>给我倒点水。我吗？那我跟谁说话呢？这个房间里还有第三个人吗？阿叔他没事，我去。 这你新招的助理啊，说现在的年轻人真是不懂事，连最基本的礼貌都不懂。